各位网友，大家好，今天是2024年5月28日，这是今天第三场读报点评节目啊，给大家谈谈新消息和评论。一个是大纪元新闻网报道的啊，讲到徐州应该是李强的老巢，在这个地方竟然开了一个招商会，官方讲说是你政府是这样，政府呢就是搞的摊位。一个摊位多少钱就卖给这些发展商，就像你想参加这个展销会啊，搞得很热闹，你入场就入场费对吧，这个摊位比如说是3000、5000的，然后政府就骗这些招商单位公司说来吧，最起码有20000人参加，结果最后只来了1000-2000人，冷冷清清的。今天看到这个视频呢，现场有一个租了摊位的老板呢很愤怒，现场发表演讲啊，就批评这个事情我以前都有经验，但是我那个年代啊，就是我参加那些招商会的年代啊，相对形势比较好，但是也个别也有，就是说你政府搭这个台子，企业唱戏，唱完又企业不高兴，就被他们忽悠了。但是忽悠这东西是一个什么，是个常态啊，但是在那个年代改革开放年代了啊，不管怎么样的确是挺热闹，最起码开幕式这一天来的人很多，成千上万，越往后比如说这个展览会是10天嘛，到最后2天就没人了，现在是什么，一开幕就没有人，所以人家有一种就是上当受骗的感觉啊。但是官媒呢，官媒报道都是好，你比如说今天是另一场会啊，我今天倒没找到徐州这个招商会的官媒报道，我没找到啊，我找到了一个讲到文博会，现在会很多，他说文博会呢一共是20年，经过20年的耕耘，规模从第一届的4.5万平方米扩大到如今的16万平方米，16万，线下展商数量从首届的700家现在3076家，参加的国家和地区从首届的10个到现在108个，然后你就看这些词儿，保证是好上加好，但是这里啊有水分，尤其是在眼下的形势啊，你想吧，怎么可能比过去好呢？你应该是这个报道是实事求是，现在不如前几年了啊，但是比风控那3年要好得多。哎，你这样一讲，人别人还能接受是吧？这就证明中共国这些这个虚假宣传呐、就把老百姓啊给整得迷迷糊糊的。你要看他的虚假宣传，现在又不用什么放开户口了，也不用放开什么大城市购房的门槛了，你也不用发超长国债了，超长期国债有的是钱，你有这么难吗？这都假的啊，自欺欺人。这是一条消息啊，就中共国他这个官媒啊，每天告诉你的永远不是事实，都是希望他们知道你。你包括你交那些朋友，你要注意，就是人呢最可怕就撒谎，有的人他爱撒谎，所以你和他交往就你不要人一讲什么就相信什么，你脑子打个问号，是真的吗？然后根据他做那个事实一看，假的对吧，一看是真的，他都不一样感觉。当然这个人都是小事了，你关键是一个公司，你想人家参展这个摊位活动还没开展就投进去好几千块钱，等来一看也没有人，最后这个整个的会场我看看零零散散的，就几个商家在那个柜台里站着，像傻瓜一样。那你开什么招商会？这就是形式主义，就是给上级看的。你看，我们这个招商会来了多少人，多少人？政府官员作为政绩上报就完事了，他才不管效果啊。这是还是浅层次的。以前上个世纪我见到的还有什么呢？虚假繁荣，怎么就签这个协议不签合同？也就是说，咱们俩做生意哈、签了个大协议，60个亿。等到最后落实签合同变成3个亿，等到资金到位的话连3000都不到，也有就是一种骗欺骗啊，因为协议它可以不算数，协议额嘛就双方有这么个意向，现在问题什么，连协议都没有了啊，就什么上剩牛皮了，牛皮就剩这一张，天天吹啊，这个是很坏的风气。我们再来看另一篇文章，讲到这是自由亚电台，它讲到什么呢，北京驳斥引发恐慌传闻，就是讲到国安部啊规定要查这个就是居民的手机，也就是外商来到中国有的时候他
不经他允许他就查你手机，这种情况的确是个别有，不是普遍的。我观察也是，因为很多人来来往往，我都问呢，个别有，个别是什么？你受到他的嫌疑了，也就是说你这个被贴上标签了。你比如说我要是过境，那肯定就要查了，是吧？因为他把我列为反共分子了，因为我批评他，对吧？那么有些老板可能查是因为你欠债了，就是你的信誉啊可能有问题。总之吧，由于没有法治，司法不是独立，说当官就一句话就可以涉及什么国家安全，涉及经济安全，准备给你找毛病。现在这个国安的权力越来越大啊，这都是恐慌情绪引起的。这篇文章讲说，国安部是从7月1号开始规定，执法人员可以检查旅客电子设备内容，但早前已经有旅客反映入境的时候被抽查，所以就担心呢，所有人担心手机被检查。我记得前不久就有些人要回国了，赶快清理这个微信，大家都知道了哈，微信不安全，说你回国以后啊，他从你的微信里一调就调出你和什么人交往，他永远用阶级斗争观点看待你。其实人和人之间这个交往是很复杂的，对吧？有的时候你就偶然遇到一个人加个微信，你根本也没有什么活动，但是到入境就倒霉了。那共产党他永远把你看成是敌人、间谍、特务，就这条很糟糕啊！什么原因？他不是民选的，他自己自封为领导人，所以他生怕什么呢？人说他坏话，他每天在作恶，怕别人说他真相，所以他每天呢就是惶恐不安的过日子。所以人人都是敌人，这没有办法啊！你看人家胡耀邦那个年代，人家不搞这些名堂，对不对？胡锦涛那个年代相对好，就是习近平，就所谓新时代，就养着他这些店小二，店小二都心想给我大哥，包装成领袖，我们永远是大臣，大臣咱要是贪污受贿腐败，没人敢查，实际就是私利啊！搞到今天的地步，什么国家安全，那都骗人的，只是他个人的安全，对吧？他们自己的利益的安全。那么这篇文章告诉你讲，就是国安部现在后悔了，26号又出来驳斥，他说呢，不是所有入境中国呢的外商被查看手机，当局啊，他说必定会根据原则办事儿啊，我倒也认为他肯定不可能说每个人入境了都查手机，那人外商原本就不愿意来，那更是大家都必。这个可能都要退避三舍啊，都要躲开影响的经济啊，所以他现在很矛盾呢，一方面想发展经济需要吸引别人来，来吧来吧，有投资给你优惠政策，你要入围这么一宣传，他不就是影响他投资环境吗？他现在这种矛盾的心态啊，其实习近平现在是这样，手心手背都是肉啊，都是店小二，那么一伙店小二是王晓红这些人，他就安排他的工作就是他什么陈一新，就专门查别人，盯着别人，对吧？盯着别人的这个思想，你怎么想的？行动有没有危害他的安全？就每天搞阶级斗争抓人。那一派是什么？是李强为首，就是什么呢？抓经济，因为他考核标准不一样。那李强现在想的不是主要抓人的问题，他想怎么能够赚钱，对吧？贸易、投资、这个金融，对不对？再就外商。来旅游也好，还是来这个签订合同，来办厂是吧？来推销产品，他想的角度不一样，所以肯定他们自相矛盾啊。我估计，政治局开会为什么集体学习？肯定大家是吵成一团。你比如说李强可能就在骂王雪红，你他妈瞎整什么？穷嘚瑟，就你自己也不干净，你整的，你看现在整的这个经济能好吗？啊，大哥批评我，心里冤呐，对不对啊？那你是你们搅和着，完了。这个王晓红就说你光发展经济，来这人很多都是特务啊，都对咱们老大不满，散布很多这个假的言论，诋毁他的形象，你这是这个帮倒忙，保证争吵不休，说拍桌子瞪眼睛，说不定就像那个立法院一样打起来都不一定，是吧？只是不报的而已。他的政局开会，你别看表面讲的好像挺团结的，没有一次团结的。我就跟你讲，我参加了很多这个类似会议，当然都是小级别低的啊，你比如市一级的常委会或者省一级的，有的时候列席记者列席一段时间，比如半个小时一个小时，你就看出来那个书记和市长啊从来没有团结的时候，打的都是头破血流，谁不搭理谁，是都已经台面化了，有的直接就是水杯就给你推地下，就互相之间啊，都到北京告状，
上面也不希望你团结起来，就习近平肯定也不希望他们团结，团结他对付他大哥怎么办？就让你们斗。哎，王晓红来告李强，李强来告王晓红，他俩，习近平在假装，哎呀，你那个小强子，你瞎操作什么？王晓红，你一边带着去，整天张牙舞爪的得罪这么多人，还得给他平衡平啊，然后再喝点酒，哎呀，都是弟兄，走到今天都不容易，好不容易你看都有人反对咱们先游了圈，好好的团结，一起这个占领全世界啊，台湾拿回来。就互有这些东西吧，你都可以想象，他这个会一定是比那个立法院，比台湾的立法院还要乱。立法院现在是这样，因为它是媒体是开放的，所以你同步可以观看，其实很正常。因为什么？它是民选的，民选你想有各个政党利益集团，什么人都有，何况这个提出的议题也不同啊，对吧？大家有争吵，争吵到一定程度，谁不服谁，有的时候就失控了。再整几个女性愿意表演，对不对？女人嘛就是这样，愿意叫人看，这个最好的目光都关注我，是吧？花枝招展的这个到时候在这个立法院增加点知名度啊，再表演，这个原因都很复杂。我跟人的心理啊，你都很难以去预测啊。我这么分析，最大的好处是什么呢？民主自由就是它开放 open， 我们能够看到是怎么回事。就好像中共国这样，一出了一篇文章。集体学习怎么样怎么怎么样，完了一次镜头全低着头在这写字儿。你要那样的话，中国能这样吗？那不就上面乱成一团，整天干斗的，现在经济上一塌糊涂，是不是？他要这样，他要那样，谁不服谁，都到他大哥那去告状，是吧？我估计整天都是争吵不休啊。你就看习近平这条腿拖地下，那不累的吗？他怎么不累呀？你没啥本事，叫力小而博大，能不累呀？你看我那为什么走路健步如飞，啥事儿也不管，对不对？吃饱了喝足了，完讲一讲，完了就睡觉，睡觉完就游泳，是吧？万事不求人，对吧？人也不求咱，你自然而然就健步如飞。你看韩正为什么那小体格，非常矫健，那他不管事儿，对不对？副主席，反正是你叫我见谁我就见谁，见了我就讲你习近平好，对不对？就高级红。我就埋汰你还高兴，那韩正肯定天天游泳，吃好了喝好了，是吧？老婆也不在身边，据说都在美国，小姨都在美国，也没人看着，是吧？那说不定一天换了一个女孩，那韩正过得太滋润了，说自然人的脚步就分外的矫健，是吧？你看习近平那条腿老拖在地下，为什么？累他也压迫血管，他能不拖地下吗？是吧？再拖一段时间，不定哪天咕咚一声完了就变成斯大林了，是吧？你看斯大林，死的时候在房间里还在那日理万机呢，一下子脑血管蹦了，躺那以后，赫鲁晓夫，他有警卫员从窗户上看到了，赫鲁晓夫一看，他大哥躺地下，那不叫西核心的，叫斯核心，躺地下，说去救他，不能救，警卫说救了以后，他桌上有手枪，他说了，不经他允许进的话。各啥无论，谁也不敢进，已经打死好几个了。那么就在床上等他看呢、啊，怎么这个腿，他那条腿就和习近平的腿就臭的。这些人心想，这个赫鲁晓夫其实也坏啊，赫鲁晓夫应该是有点担当，进去赶快救他，他不救。赫鲁晓夫心想，正好他警卫说不让进，太好了。就叫他赶快叫他臭两下，死了就好了，凉凉就好了。一看，最后瞳孔都放大了，完才进去。啊，进去一看，已经拜拜了。完了，这个赫鲁晓夫，唉，终于西核心走了，乐的啊。然后马上就想篡权，这赫鲁晓夫就想篡权，没想到人家这个，这个你看《斯大林传》里边讲的是吧？那贝利亚还想篡权了是吧？也想上，结果因赫鲁晓夫就。这个耍个心眼是吧？直接找那个这个。把那个将军呢、啊，管军权的哈、啊，那叫来了是吧？直接把贝利亚抓了，抓了以后还没等审判，贝利亚说：“你不能整我，我还没去审判，审判啥？你从来是讲党管司法，现在咱就给你崩了就完事，啪一声就崩了。你看那贝利亚最后，这个角色就和现在这个王晓红的角色一样，我就跟你讲嘛，这些人的结局将来都很惨呐、啊。你就想一想，你滥权寻思方法整别人，最后人也整你，不一样吗？对不对？你只有进行政治体制改革，叫转型正义。你看人家台湾搞得多好，对吧？
美丽岛事件一点点发展到最后，国民党一个没清算，是吧？以前犯的错误就算了，一笔勾销了。要不哪有你侯友宜，哪有你韩国瑜？人家韩国瑜还在这个在这穷嘚瑟。这韩国瑜这个人这么讲啊，他有他的优点，但是这韩国瑜现在给我的感觉有点事后有点清共，给我的感觉啊，反正是这个立法院，你看到立法院你就想想这个店小二们开政局会议啊，他就是不现场直播，最好你中央电视台直播一次，让我们看看这个店小二们是怎样这个互相斗的，这才有意思，是不是啊？这是一篇文章哈，这个为什么国安部现在变来变去，就是可能，他公布要查这个手机，结果这个舆论压力太大了，可能开政局会议啊，李强蹦，习近平可能批评他们了，批评他们以后马上又出来，又开始打圆场，说我们不是都查，那是造谣、诽谤、抓特务、抓间谍，然后开始抓造谣分子，总是把责任推到别人身上，是吧？其实他这个就不应该公布，就你查这个手机的事，你个别处理。如果你看到就我老姜入境，那肯定得查了，是吧？因为我这个多多少少就是批评习近平声音大了点儿。你像人家那些悄不悄声做生意的事儿，他爱放啥照片上放啥照片，是吧？没人管他们。闷声发大财，现在中国问题也不是太大啊。有很多人回来，我都问他，我说你回去还遇到什么麻烦？说没什么麻烦，很好啊，那就好啊。我也不希望你们遇到麻烦，都希你希望你们能够闷声发大财哈。这是一条消息，那我们再来看看现在这个更多的这个报道和评论啊，因为今天每一天呢，网络上都有很多的消息啊。上一场我曾经讲到了，就关于这个居民楼，就是老百姓的楼着火呀，这个消防系统这个跟不上，措施跟不上，什么原因就不敢正事儿。你看今天就有一起讲到安徽是5月27号，安徽省铜陵市。郊区大同镇龙店小区48栋发生坍塌事故，5人被埋啊！你看，就是这些人自救的时候怎么自救？用床单从4楼滑翔逃生啊！你说被单拖着人，他怎么能承受得住？冒很大的风险啊！这就说明什么？说明啊，这个政府不管，政府不作为。你就想一想，如果这个时候不是大楼塌了，说大楼上面现在看到一个反动标语，批评习近平。挂了个大猪头都在这扇，保证警察一秒钟就坐直升机就飞过去了，个个马上神抓，马上就抓了，是吧？效率绝对高。他就是不重视，就老百姓的死活他不管啊，才出现这个问题。以前我也看过着火也是，好多人都用那个被单逃生啊，这个不能够提倡啊，没办法啊。其实你平常就应该准备好那种就是能够逃生的设备，都准备好，每一个楼层都有一个箱子装的。以备万一啊，你看这里有的是小河沟，很少有小河沟，只要有水啊，旁边都有太平圈，还有个告示啊，那个上面已经写得很清楚，说如果水到了一定的这个高度的时候，深度的时候啊，你就要用这个太平圈。你看这加拿大它就是不一样啊，这个意味什么？民选领导人他不好好干，不好干下次我不选你，他着急，对不对？他这官员都是什么？都是贿赂上级上来的，所以他们上来以后就吹捧上级就行了。尤其在这个李克强老巢，安徽啊，安徽现在搞的是更厉害，更一团糟。官员不停地挨抓，抓了官员就不干事，躺平看热闹，甚至偷着乐，心想使劲的塌了太好了。我叫你看个新时代啥样。所以这个大楼一塌以后，你看造成这么大一个损失。你等过几天，上面又开始干表演了，应急部也来了，啊，住建部也来了，什么街道也来了，党支部都来了，来那表演有啥用啊？你来了以后楼也塌了，对不对？关键是在这之前，就是你的施工不要豆腐渣工程，一定要非常认真啊！你看这里盖的房子，你去看看吧，全有档案，谁设计的啊？谁施工的？第一手是谁？第二手是谁？历时多少年都是清清楚楚的。如果你出了事儿，马上这里法律就要惩处你啊！所以你看我这里从来没看过哪个房子塌了，没有。你看这房子都是还是板式，全是木板，你就想想吧。有的我看都没有什么钢筋，哪有钢筋呢？那当然我不是太懂啊，我只是从外表看这里房子好像不像中国这样搞得那么这个坚固。但是房子我看没有塌的，什么原因呢？它就是法治社会啊！我终于明白了。
那么今天刚才讲到了上一场讲到了哈，就是习近平这个政权呢，按照他的政治体制，一般来讲他不提倡就是党政的两个一把手啊，过于的团结，他非常的警惕这个事儿。但是很奇怪，今天看到《人民日报》内蒙古分版，就是个孙少成是省委书记啊，内蒙书记，主席是这个王艾霞，是吧？这是我们的老同学啊，就是他们两人有意思啊，一起。竟然设宴款待这个三峡总公司的总经理，这很有趣儿啊！一般这个在这个中共党内，这是相当忌讳的一件事。你们不要以为，习近平愿意看这个封疆大吏团结，不是团结。他一般来讲，根据我以前掌握的情况啊，因为本人我在官场当记者当了20年了，我认为这个事是很犯忌的事儿。最大的一个事儿就是什么呢？从中南海的领导人，不论是国务院还是党中央这些人当中，他们最担心的是什么？是下级啊，就是，联合起来对付上级。他为什么设一个书记，设一个省长？他就是为了什么？叫他们两个互相监督，而不是两个人团结。所以你发现这个在31个省自治区当中啊，特别有意思，就只有内蒙古，它有这个特色，就是什么？内蒙古啊，这个孙少成他是书记嘛。是一把手哈，有意思，他俩竟然一起经常参加活动，一男一女，就孙少成、王丽霞会见三峡集团董事长刘维平，这是今天头版头条啊，《人民日报》啊，这个是很匪夷所思，给大家看一看啊，你们要注意这个新闻，接下来肯定会发生很多事儿啊，说不定因为这个，习近平就开始怀疑他们地方搞事儿，搞不好就给他调离或者撤职查办的，那他为什么会形成这个局面呢？我要告诉你们这里。最最重要的内部消息就是什么呢？他这个本身王丽霞，他的后台就是这个王栋明，他是辽大的，王栋明辽大的嘛，咱辽大这个中文系的，啊，他也就是昨天我讲那个内蒙古原先的副主席联级的，校友啊，他是也他们都是也这个一个这个圈子里的，我告诉你辽大的。那么他为什么他？因为他在联级是中文系的啊，这个王栋明是哲学系的，他为什么能攀上他呢？他曾在辽阳还工作过，你知道吧？所以他们都是就可以这样讲同党，同党。由于他习近平派他到，他不是西夏军哈，就王栋明，但是派他到四川当省委书记的时候，让他整周永康，这是习近平打击政敌的第一仗，他打得挺漂亮，就把这个刘汉抓了，是吧？还有那个。当时的这个李存成，就是那伙人，对不对？就那伙人抓的猛，习近平一看，就哥们忠诚，就把他提拔上来了。所以现在他习近平又要整谁？整赵乐际，用他来排挤赵乐际，因为王东明是人大副委员长嘛，他重用他，不重用赵乐际呀。所以，这个王丽霞一看这老同学、老领导这么硬，他就靠这个事儿，靠这个山头了。靠这山头，自然而然在这个内蒙古，它是呼风唤雨啊，再加上内蒙古现在经济上不好，它需要招商，所以来的领导人他两个一起见，我估计是王丽霞说了算，这个少成啊，今天中午刘维平来，你维平来，你咱同学维平来，你得出来见见啊。孙少成，好好好，一溜小跑就来了，是吧？一定是这样。这孙少成他没出息，你别看他是男官员啊，他没有后台，他不行啊。所以这是我本人的观察啊。那么今天是5月27号，自治区党委书记孙少成，这个自治区主席王丽霞在呼和浩特会见了长江三峡集团党组书记、董事长刘维平，然后孙少成对刘维平表示欢迎，他欢迎完了讲了一通恭维的一通之后呢，这个王丽霞啊也讲了一通，他们一块吃个饭，你想这很有意思。不过习近平看着肯定心里是酸甜苦辣五味杂陈，不是嫉妒啊，他倒不是嫉妒，他是什么呢？害怕，太团结了，他怕这伟大不掉，形成地方势力和他俩争权，是不是啊？说不定过一段时间就要给他们俩调离了，对不对啊？我认为有这种可能性哈。好，谢谢，再见。